好久没有那个出视频教程了啊，但今天正好有时间，然后最近比较忙哈，也没有时间去出一些教程来帮助大家，因为最近开发了一些东西啊，主要有这个表格处理，然后有一个剪映的一个，这个不是我弄的啊，然后链接加密啊，什么百度词、百度图片采集的，还有一些违禁词，还有一些备案号处理的。还有包含文字处理的，然后有一些关键词导出啊，或者是那个汉字转拼音呢、链接生成，然后网站的一些下载，还有那个文本的分割去重复，然后有一个域名批量拼的一个工具，还有这个符号处理，中文的编码转换，还有一些没有公布的啊，咱废话不多说，直接看演示啊。直接看演示。今天只是介绍咱们用的工具，这是开发的工具。然后咱看一下这个，听个音乐啊。这个是表格处理的，表格处理的就是说你百度统计有很多词嘛，有很多词是吧？很多词你需要一个个的去处理，把那些词是吧？然后咱需要给它导出来，最后导到一个里边啊。这个有那个百度统计的会明白啊，有那个百度统计的，是吧？百度统计的它会直接导出来哈，导到一个里边。比如说这都是之前的统计，然后你下载下来，它里边有很多词，然后咱把它合并成一个，文件，然后去处理它。然后这个剪映的话，就简单的一说，因为它不需要付费，就这么简单，可以用一些会员的。然后这个链接加密，链接加密就是说，你的网址吧，比如说不管什么网址吧，然后你选择加密，或者是 MD5的，它就会出来这个相应的一些值。啊，百度词处理，一些违禁词的一些处理，收录查询图片工具。这个图片它是一个采集的一个链接哈，它是比如说咱搜集这个美女哈，搜集美女，然后呢咱们点击这个它有数量，然后最大多少页多长时间，这个图片你需不需要下载下来？需不需要下载图片啊？比如说咱们现在不需要点击开始采集的话，它就开始采这个链接是吧？它会采集数量是10页，采集10页，采集出来呢，它会保存到这个记事本里边，就这样的一个链接。然后的话，这些都是那个百度图片的链接。网速有点慢，啊。然后采集完了，有这么多吧，大概是吧？这都是百度的图片。因为我这里只是说输了一个词哈，你可以输入很多，是吧？输入很多，它会自动。然后你看你这个图片要不要下载下来？下载下来，它那个名字是对应的啊。这里就不介绍这个了啊。相关词备案号处理工具这个就不演示了，记拍器也不演示了，关键词的导出工具也不演示了，汉字导拼音的，比如说你看这个是准备的这个汉字是吧？这是准备的汉字，想直接把它导成拼音的话，这个工具首先你下边要有这个汉字的，比如说这个是导成，删一下。处理完成啊，你看它就自动转成拼音的了，是吧？它就直接把这个汉字转成拼音了啊。
链接生成的话，链接生成就比如说，你有很多域名吧，比如说你有很多域名是吧？然后你想每个域名，然后你想让它子域名或者是一级目录啊，或者什么长度，比如说这里选择仅数字，然后生成数量10条，后缀是 HTML 或者是自定义，然后点击生成，它会生成像这样的10条。然后比如说你要选择什么大小写字母在一起啊，就是这样的，它就会变啊，可以很多的啊，这些都可以选，我就不演示了。然后这个模拟浏览器的这个是，比如说这个是访问的时候是不是带 IP 访问，是吧？是不是要看源码？然后要不要这个百度的一个 UA？需不需要保存起来？需不需要内容浏览？这个是下载网站的啊，这个还没有弄成那个什么，这个是一个多开的，就是说可以多开2个微信，这个在之前发了。这个是分割的，分割的，比如说你有很多的那个，你可以分割，可以合并，可以去重，是吧？可以按大小、按行数，就是分割的一个工具。相关词域名拼的一个工具。域名拼这个工具，很强大的，也是一个很强大的一个工具。它可以定时拼，比如说，百度.com 或者是 m.com， 然后哔哩哔哩.com m.哔哩哔哩。然后呢，可以检测它这个域名通不通，是吧？你看，直接就通了，然后对应的 IP 地址是哪一个？然后你可以定时。定时的话，你可以最少设置30秒，然后它就会一直去检测，过30秒它就会检测，然后有异常的话你就赶紧处理啊，过多的演示了。然后这个是符号的一个处理，符号就比如说你有乱七八糟的符号，你可以给它删了。这个是中文的一个编码转换。你像网上有一些那种加密的一些编码呀，是吧？有16进制的，就是你看不懂的。比如说它正常的是你好，你要是编码以后，比如说，你好，编码，网上的有这种的，是吧？比如说这种你看不到，是吧？咱给它转成就是你好，这是16进制的，有10进制的，10进制的编码就可以看，可以给它转成别的。好，简单的就说这么多啊，然后打个小广告。另外的业务呢，有一个蜘蛛代引，就是权重的蜘蛛116和220的，然后还有一个秒收程序的一个初手 ICU 的，然后有一些 PHP 的 Zblon 的一个插件开发等等吧。就是本人只是一些小工具开发哈，小工具，就是那种很小的工具，就是解决人为的麻烦，就是开发的一种小工具。用的开发工具的话，主要是一个是 VS Code， 一个是 VS 2022，就是主要是用这2个开发。看一下时间吧，时间还没看。刷新一下时间，星期6哈。不让复制了吗？哎呦，就这样吧。
然后的话，咱这个是一个全自动的一个养站啊，这个是不需要任何人为去操作，不需要任何的人为去操作这件事儿。比如说，咱们看一下，大概收录了2个1020万。然后的话，这是全自动的一个，可以当蜘蛛池，这个也是可以当蜘蛛池的。好的，时间有点长了哈，就介绍这些吧，时间有点长了。